据说只要能够登上那个最闪耀的舞台，并且完美的演出，就能够成为传说中的偶像。各位制作人们别怀疑，经典偶像养成游戏偶像大师系列又将会有新作登上家用主机啦，是时候再一次展现你高超的培养能力咯。在东京电玩展 PlayStation 展前发表会，万代南梦宫娱乐首度曝光了偶像大师最新系列作星光舞台的消息。在这款最新的作品中，玩家一样是扮演弱小的演艺事务所765制作公司的制作人，而这次玩家的目标就是要培育自家13位偶像们，打败宿敌961经纪公司的偶像团体，站上被称作梦幻演唱会的星光舞台。星光舞台继承了前作白金星光养成为主，再加上节奏游戏的玩法，在系统上又更加进化，除了妥善运用资金安排训练以及宣传，并且举办演唱会的基础模式之外，更多了称为辅导的特殊系统，能够针对偶像的技能进行强化，在工作之外的各种交流事件丰富程度也高过前作许多哦。究竟经过玩家巧手培育的偶像们能不能够成为台上最耀眼的明星呢？就请各位制作人们一起来期待一下咯。